看见到处是阳光，快乐在城市上空飘扬，新世纪来的像梦一样，让我暖洋洋。你的老怀表还在转吗？你的旧皮鞋还能穿吗？这有一支未来太上演，你不想尝尝吗？明天一早，我猜阳光会好，我要把自己打扫，把破旧的全部卖掉。哦，这样多好，快来吧，滚腾电脑，就让他们代替我来思考。全新一段，即兴发